嘿，威少，见字如面。从2008年你第一次走上 NBA 的舞台，到今年已经是第13个赛季，历经梦想开花的鹅城，走过并不如意的修城，辗转没落低沉的华府，最后来到少年时代的家乡故土。伴随着时空的流转，这仿佛是一个少年游历回归家乡的童话故事。但是 NBA 从来都不是童话，这里有极致的追捧，也自然有极端的怒骂。我们都知道你并不太善于投篮，尤其是三分球，可在这样一个控卫承担着拉开空间的时代，没有三分球就如同原罪一般。那些你被对手放投的回合，上篮不进的画面，传球失误的时刻，经常将你死死地摁在会议室里。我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觉得有人称呼你为少爷更像是一种嘲讽和贬义。你知道吗，看你打球的时候是会爽的，你很果敢很无畏，像只猎豹一样不知疲惫。看你打球也会沮丧，尤其是在你打铁后、失误后、输球后，被人无尽的指责和嘲讽。尽管我明白竞技体育菜是原罪，可作为你的球迷，还是希望你总能打出一些好的表现，让外界少一些言论。我永远不会忘记刚刚喜欢上你的时刻，纯粹极致的热爱，也不会忘记你在特殊时期身着唐装的时刻，热切动容的支持。你不是刚刚过完33岁的生日吗？如果你还没有许愿的话，我倒有一个愿望，少年不惧岁月长，继续奔赴下一场。你的一个普通球迷，写完这封信继续默默地支持你。又当是人生的一曲情话，难得最是心从容。